来把猴儿，这眼儿插的吧，还行吧？这眼儿，一个眼儿是1分半，谁在旁边尿尿？不知道啊，真没素质。先选个 E 啊，A 他一下。A 往后拉，A 一下往前走，A 一下吃药往前走，A 死了平 A，看他套不套碘盐啊，看他交不交闪现，好，交闪现，我卡住的这个位置，他已经无法再用闪现逃跑，知道吧？为什么一级单杀别人，经验给的这么少呢？一级杀人应该是。死一次升一级，不能说后边杀人，六级杀人，哎，升一级升到七级，那像我们这种前期拿优势的人，那就是比较的不公平，确实。3分钟耀光，这不很正常吗？才700块钱，这波不能打啊！这波兵有点多，而且我们没升，乱打应该会死，可不能乱打啊！A 接 Q，接平 A W 致命碘盐，平 A 平 A 一个 Q 回血，我的车，完了，血亏呀！我操，他给我换了，回血回慢了，我还不能闪现，我闪现躲回血就更二。你看这一波他把我杀了，我把他杀了，他升四了，我兵线拉了。你这是多不合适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我就强烈谴责。一下死了，A 打小兵了，一 A 打不溜，A 接一个 Q，这波他应该不能跟我们打，走了。以前小木锤加多少攻击力？也是15点吗？25点。那个妇孺之斧加的攻击力也太低。哎呦，俺们家的卢仙，
瑞文没了啊！一般一个人推兵线，满血推到这里呢，基本上也就是去中了。算了，不推了，这边等一等，卡他一走。我们现在推就便宜他了，知道吧？不能便宜他，插个假眼，不插针眼，插针眼一定就让他排。 这可便宜不了他，你干啥呢？我生了，你知道吗？这已经是跑不了了。嗯，一 Q， 他 E 这边推不过去，推过去也吃不到塔皮，所以还是算了。我们不推了。继续控一手，看看塔下能不能杀他一波。这是要出咳血战斧啊！今天没有人说我的发型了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大家应该已经是习惯了我的发型。一，真短呢。 他死了，啊，他死不了，他生了，不要直接E他啊，能打最好是直接 Q 他。 等了4秒，直接 Q 他 ，Q 一下是200多，hit 他技能都放完了，我们就可以上了。回家了。现在三项出场率应该不高吧？ 我觉得应该再给他加个10点攻击力。拜拜！你应该打不死我兄弟，还追呀？上头了，嗯，往回打吧，溜。光头应该不能来，我们视野不错。 这我还能再推一波，我再吃个塔吧。没事，他没有闪现，他追不上我们。你几速还呀？你没有还，你追什么玩意儿呢？没有还，还追呀？啊？
这我可要杀你了，小伙子！哎，我闪现闪早点好了，闪现有点闪慢了。我寻思打不死我，我先不用闪呢。算了，我们去吃狗屎，回来把他杀了。 你好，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！还直接开 R 不就杀了？那 R 没有伤害。 那 R 技能有个屁伤害！你有皮孩吗？你又不出海，那你上哪追去呢？别追了啊！都追两回了，还追？再一再二，没有再三，我跟你说。 下半边血手又削了，血手，我也不知道削那血手干什么玩意儿了，也就一个能有血量装的装备，还削，也就一个就加攻击力又加血的，看来以后不行，实在是出巨型九头蛇了。 没有啥用啊，这玩意儿了。我来个巨型九头蛇怎么样？要是巨九能加冷却缩减就好了，技能极速还不够。 哪里来的寒冰？这寒冰是个什么？辅助吗？他已经被包围了，出去穿上去。对面这把好像有人掉线儿，那 ADC 23个兵应该是掉线儿了。 中路也掉线了，是不是有挂呀？这打不死，算了，最终吧。不知道现在掉线的是不是挂？ 但我肯定没掉，我是没掉。我来个巨型九头蛇，这血也太少了，才加500点血。应该是看见寒冰 AD， 不是。
寒冰一开始是辅助，打着打着 ADC 掉线了，他就变成 AD 了，明白了吗？快点结束，兄弟们！结束完咱还能来一把，打不死算了。好勾，不好勾。这先把这个杀了吧，然后我转起来他们。没打，这寒冰没闪现，把寒冰杀了，一波了，快快快快快！这怎么打个防御塔还触发着九头蛇啊？这还怎么拆塔？回家。现在是12:35，1点我们去比心找一个陪玩，所以我这把要在4分钟之内结束掉，下一把需要在20分钟之内结束掉，算上这个排队的时间，我们需要在15分钟内给对面结束掉，12分钟内。我们时间管理大师，快点拆！OK， 时间管理大师，下一把给大家结个账啊！